3月7日，李静在微博晒出与闺蜜团那英、宋丹丹、梁静等人相约滑雪的照片，并配文称闺蜜的浪漫之旅就要结束了，一起滑雪、吃饭、敷面膜、泡温泉，感恩生活，回去好好工作。照片中几人一起贴面膜，对镜嘟嘴搞怪，玩到停不下来，若不仔细看根本分不清谁是谁。微博发出后引来不少网友围观，我那也太可爱了吧，差点没认出来，居然是靠排除法认出那英老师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